白宫宣布四月十号在白宫以国事访问接待日本首相岸田文雄和夫人岸田裕子，以凸显美日同盟长久伙伴关系、美国对日本的坚定承诺，以及日本在全球日益增强的领导角色。这是继法国、澳洲、南韩和印度之后，拜登任内的第五场国宴。Underscore the importance of our alliance with Japan and our bilateral relationship, and also all the work we're doing together to improve and strengthen not only our bilateral cooperation, but our cooperation with Japan and other allies.Across the Indo-Pacific, really trying to pursue a safe and secure, prosperous Indo-Pacific. 拜登政府持续和印太地区国家保持往来，对抗中国在区域内的影响。日本是美国在中国、北韩、印太及全球安全议题上最紧密的盟友之一。岸田在2023年1月访问白宫，八月到大卫营出席历史性的美日韩峰会，11月旧金山 APEC 也和拜登有一对一会谈。白宫国安会战略沟通协调官科比不透露，日本制铁公司以141亿美元收购美国钢铁公司的交易调查，是否会是拜登岸田的讨论议题之一？另外，英国金融时报报道，白宫国安顾问苏利文将在接下来几天之内和中国外长王毅在泰国会谈。这是去年11月拜登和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旧金山峰会后，苏利文和王毅的首次会谈，也是台湾总统大选后美中外交高层的首次对话。苏利文和王毅之前在维也纳和马耳他也有过2次类似的密会。报道指出，美方官员认为，像这样少有媒体关注的私下会谈是有效的，也为拜习会的铺路发挥关键作用。除了台湾议题，预计华盛顿将要求北京敦促伊朗控制在红海攻击船只的胡塞武装。TVBS 新闻倪家辉，美国华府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